我们在一年半前，我们的信箱收到一个妹妹的来信，说她爸爸妈妈开店生意不好，每天都为了钱在烦恼，希望我们能来拍摄鼓励一下爸爸妈妈。孝贤奖是要怎么样才能得得到？班导推荐我去。所以老师有看到你的孝心？他知道我会帮忙，就知道你会在店里帮忙。是我们不包红包，你们等等跟我们出去一个小时，可以吗？我们把他拐走啊。对啊，对啊，我们这里面妹妹来。来，妹妹来，拿着，你拿着，拿着，拿着。对，这里面有很多钱，你带弟弟去百货公司，你们想买什么你们就买什么，然后你们要买给自己，买给爸爸妈妈也可以。欸，怎么那么快？买好了。对啊，怎么还剩那么多？你们花多少钱？907。这里有10000块钱哎，你为什么不把它花掉了？这些钱对我们来说太庞大了，不敢接受。对，我想讲就是，其实我们也不认识，我们是透过网络上知道你们，然后你们有做这个节目这样，然后我们也不可能平白无故的去收你们的钱什么的。是很开心你们愿意让我们做这件事情，其实我们真的没有很可怜，就是对啦，就是我们不是觉得你们可怜，只是觉得你们很乖，你们不会可怜。我们从不觉得我们拍摄店家哪一个是让我们觉得可怜的，反而是我们觉得他们很坚强。然后你觉得我们觉得你很可怜？没有，我们只是觉得很，我们只是觉得很感动。真的不知道怎么录。一位来自嘉义的妹妹家中经营快炒店，因不舍父母辛苦经营却没生意，便多次写信给罗时丰 DL 不务正业，希望他们可以来拍摄让生意好转。团队实际前往拜访之后，发现妹妹与弟弟都非常孝顺，团队带他们去买礼物，他们不仅用不到1/10，还都是买给爸爸妈妈与生活所需，并且成熟的说不可能平白无故收这么多钱，让团队数度中断录影。侄子谢义宏更表示录不下去。我们在一年半前，我们的信箱收到一个妹妹的来信，说她爸爸妈妈开店生意不好，每天都为了钱在烦恼，希望我们能来拍摄鼓励一下爸爸妈妈。当时巡逻车他们也有报名，可是就是没有筛选到。对，没有选到，我也不知道当时为什么，我也有点忘记，因为报名间数真的太多了啦。大概过了一年半，妹妹又寄信来，她 po 了一张她的照片，她拿到了孝贤奖哦。然后我们就看了之后，我们就想说，店第一我们没有去当秘密客吃过，不好不好吃，然后我们就在我们的 LINE 的群组罗牛宫跟所有的粉丝讲，结果嘉义的粉丝哦，那2-3天全部涌入他的店里面，对，但是没有跟他们说我们发布了这个消息，他们都跟我们说东西好吃，老板跟老板娘也很热情，弟弟妹妹也很乖，在家里帮忙做生意，我们就觉得可以来拍摄，因为有通过我们的考验，我觉得我们做的一切都会值得的，好不好？对对对对 ，OK， 好不好？好，幸而后见。来 ，OK，OK，、okay, okay, 看过我们频道吗？他们就是研究都有在看吧？有啊。所以是谁先看的？爸爸。哦，爸爸先看的，所以妹妹就跟爸爸一起看，那就想说在疫情下，妹妹就帮妈妈报名。可是那时候我们家已经拍摄结束了。对啊，为什么会没有选到？那时候不知道、欸。而且他是写什么 ？Hello， 姑丈，大哥哥，大姐姐，您好，跟你们分享我得到了孝贤奖。孝贤奖是要怎么样才能得到？班导推荐我去。所以老师有看到你的孝心，他知道我会帮忙，就知道你会在店里帮忙的。哦，所以老师是为什么知道你都会在店内帮忙？可能是重感冒，一直发烧烧不退。如果我休息的话，店里就没办法营业啊。刚好那时候是暑假，所以妹妹说她过来帮忙，还、有跟老师讲，老师问说怎么没有来上书。那这样帮忙了多久时间？2个多礼拜。那你拿到这个奖，你为什么还是鼓起勇气写信给我们？就想分享。是想分享，还是想用这个方式，然后钓我们来的？被我猜到！哎，这小妹妹心机也很重、很重哦、但我跟你讲，她的字字句句，我们都感受到她的乖巧跟认真，所以我们来了。
对，而且因为我们不知道他们店家态度好不好，不知道东西好不好吃，所以那时候我们在罗牛宫赖的群组上面讲了中兴快炒这件事情，很多人当成秘密客，偷偷跑来帮我们敞刊。那一天是平常日嘛，礼拜四、礼拜五嘛。那妹妹那天有感受到什么奇妙的氛围吗？就是我一回家看到那个，我就很兴奋。妈妈说：“妈妈，鼓掌来吗？真的假的？”妈妈就跟我说是粉丝，粉丝对。哦，然后那天你有发现为什么客人突然跟你们聊天话那么多？对，大家都没怀疑。我们没有怀疑啊，我也不知道。你们是从今天11:30开始接单吗？对。那一碟3644块，一家四口，还没有扣掉平台外送的费用哦，还有成本哦。宝宝，你不知道今天营业额那么差吗？那你会不会担心说下个月房租、小孩学费，会担心哈？如果有一个愿望，你们一人许一个愿，我希望到会使有到厝内啊，哦，较好的生活。人情拍拼，人情拍拼。爸爸比较不善于表达，他就是能做事的人。妹妹，那你有什么愿望吗？大胆的讲出来。希望一家人可以身体健康。然后我希望可以考上我想读的学校。那妈妈有什么愿望吗？就很快想要把债务还一还，然后买一个属于我自己的家，让大家不用为了下一餐然后来去发愁这样。好，弟弟你有什么愿望吗？学好跆拳道，为台湾争光。好可以 ，OK， 好不好？加油，我们期待你啊！好好学啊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我们平常不是都有红包吗？这一次我们不包红包，你们等等跟我们出去一个小时，可以吗？我们把他拐走啊。对啊，对啊，爸爸妈妈可以吗？养他再还我们。哦，你今天最好笑的一句话。好不好？那我们等等吃完中兴快炒，吃完之后我们就带姐姐跟弟弟去今天最后的一个地点，好不好？哦 ，OK， 来，先上先上。哦，抱了啊，抱啊，对，好 ，OK， 好。我想要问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刚刚爸爸妈妈那他有些话他可能说不出来啦。你当时写信，你说你觉得他们都为了钱在发愁这件事情，是我们刚开店的时候。有跟阿公阿嬤是要钱，是，对，然后就是目前可能没有能力可以去还，所以爸爸一直觉得很愧疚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是有听到爸爸跟妈妈在讨论说，哇，又要缴房租了，哇，又要付什么钱了，是吗？还是？就是时间一到，就是会这样讲。爸爸一直很想要给我们很好的生活，就是他自己在为钱烦恼，但是他不会把这样的情绪带给我们。但是你们是不是，我直说，有时候学校要缴什么钱，可能是付什么学杂费相关的，你们都不敢开口，对不对？可能就晚几天再讲。而且可能都是班上最后才交的那一个。对。真的啊？对。我也能理解啊，就是爸爸妈妈可能真的很烦恼这些东西的时候啊，我就不敢跟家里说我要用到钱。其实我们刚刚看到你的衣服破掉，我们觉得很……没有，我买一件，只是刚好今天是穿这一件。哦，你知道我们要来拍你卖场？没有，没有了。他可能是想说在工作。对啊，好，穿新的，万一弄脏了，对不对？那爸爸妈妈现在不在这边，我是在想，你刚刚是应该有蛮多话想讲，但不好意思啊。现在他们不在，你好好跟他们讲，你要跟他们说什么？爸爸妈妈，谢谢你把我们两个养这么大。其实我们很爱你们，但是也不知道怎么跟你们表达。看你们这么辛苦，我也只能就是做好我该做的事，然后能帮忙就帮忙这样。然后我跟弟弟未来会继续努力，朝自己的目标前进，让你们有更好的生活这样。我好想他当我女儿哦，啊，这么孝顺，这么乖，又会帮忙。好，那鼓掌。我们现在已经转点带姐姐跟弟弟来到这边，这是嘉义的一个购物中心。我们这里面，妹妹来，来，妹妹来，拿着，你拿着，拿着，拿着。对，这里面有很多钱，你带弟弟去百货公司，你们想买什么你们就买什么，然后你们要买给自己，买给爸爸妈妈也可以，好不好？啊，不够你们就再上来给我们拿也没关系。好，啊，要帮我们打桶片。对，你们有这样过吗？没有。过年的时候会买衣服还是鞋子吗？会带着你出来逛吗？爸爸妈妈？我们过年没有休息。过年没休息。但是。阿公阿嬤、爸爸妈妈都会给我们红包，这样。好，那你们就去买吧。我们聊着下去，我们开一下，让他们聊，直接下去。
对啊，欸，怎么那么快？没有了。对啊，怎么还剩那么多？你们花多少钱？907。这你给我花那么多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这里有10000块钱，你为什么不把它花掉了？就是这些钱对我们来说太庞大了，不敢接受。对，以后你要还啊。你要当律师哎，要当我们法律顾问哎。问题是我们公司要有成立那么久啊？不是，问题要我们公司一直出事。哇，那你们买了什么？爸爸的刮胡刀。然后这个呢？是什么？就是精华露，就是擦脸的。妈妈。妈妈。然后。然后我们店里的扫把有点难扫，就有点比切，然后会一直卡头发。啊，那你们自己呢？有啊，这是我的，我扫地啊。啊，不然我录不下去了。啊，靠，怎么了？你们都没有自己想买的东西吗？完全没有自己想要买的。没有。玩具啊，或者什么衣服之类的。真的想一下，我们还没有离开，快还有时间。啊，这怎么办？我觉得啊，对于他们家来讲，可能物质的东西他们觉得够了就好。不像我，因为我不希望好像真的一定要叫他们去买个什么东西，因为我想讲就是，其实我们也不认识，我们是透过网络上知道你们，然后你们有做这个节目这样，然后我们。也不可能平白无故的去收你们的钱什么的，就是很开心你们愿意让我们做这件事情。对。然后，其实我跟弟弟一直希望我们将来可以，就是真的不用再为钱烦恼这样。对。然后，就是爸爸妈妈虽然有在为钱烦恼什么的，但是他该给我们的都有给我们。我们先回店里好了。那我们把这笔钱就是一样给爸爸妈妈，好不好？那我就 OK 啊。然后希望大家可以来嘉义的中心快炒支持他们。OK 啊，我今天这么乖巧的小孩，你他妈跟他留负评，真的是哦。对啊，不把他支持一下，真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钱拿回去给他爸爸妈妈，是啊，好吧，好吧，谢谢。OK， 好。真的没有要想买的哦，我们要走了。没有。弟弟，你没有吗？确定，好，那我们就回去吧。好，真的跟到我们住吧。其实我们真的没有很可怜，就是，对了，就是我们不是觉得你们可怜，只是觉得你们很乖，你们不会可怜。我们从不觉得我们拍摄店家哪一个是让我们觉得可怜的，反而是我们觉得他们很坚强。啊，你觉得我们觉得你很可怜？没有，我们只是觉得很，我们只是觉得很感动。对，真的不知道怎么录，真的，哎。来，下车吧。来，回来了。好，宝马，我们刚跟姑丈带他们两个去百货公司，然后呢，我拿了这个红包，里面有10000块钱，跟他们两姐弟讲，你就尽量拿去花。他竟然只花了900多块，然后买的也不是买他自己的东西哦。弟弟，你买什么？爸爸的刮胡刀。姐姐，你买什么？妈的保养品，然后姐姐自己买扫把跟畚斗。我们刚刚为什么会想要带他们去百货公司？是因为我们刚进来，然后看到妹妹什么衣服破来在穿。那我们刚就在车上，妹妹也有讲，她说我们没有那么可怜呐。那我也跟妹妹讲，我说我们从头到尾没有说你们很可怜。反正妹妹刚在车上讲什么？她说爸爸妈妈该给我们的从来没有少过。我们只是想要给妹妹一个鼓励，我们也觉得她对家里、对爸爸妈妈很孝顺，这是我们想给他们的一个奖励。但是他们不觉得这个奖励是用在自己的身上，反而是买了你们的东西。对，对我侄子他也不是觉得说你们可怜，他只是想要测试你们。我是不是也没有那么可怕？测试，我只是会觉得说能鼓励他们、啊，鼓励他们，我只是希望他们喜欢的东西。就整包钱给他们当红包了，好、啊，好不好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
至少可以补贴你们这一个月一点点的房租啊，或者什么之类的。这是因为其实是他的孝顺吸引我们过来。对，我们不是觉得说你们可怜啊，不是不是，大家都很辛苦，不是可怜，是辛苦而已啊。那真没有想到这小孩这么懂事，啊，给他这么多钱，他竟然是想到要给爸爸妈妈。谢谢，我爱你们。谢谢。两个人是平素的舞蹈。欢迎各位卡卡加入林，用不同方式看新闻，谢谢你看超人气 YouTuber 报新闻，直播线上即时互动，轻松有趣多元内容。3月16号起，每周六晚间9点，子午计划 VTubers 在三立新闻网。